找我修保时捷哦，不管你是老卡宴还是新卡宴，我是绝不允许你以这种进口大众的配件充当原厂配件在卖哦。有没有区别哦？我就用这个原车拆下来的哦，跟这个大众新的配件对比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哈、这两个轮子先对比哈、产地、品牌外观、配件号都是一模一样的东西。对比完以后，说句实在话，把这个壳子一扔，连我都没办法区分这个到底是大众的配件还是原厂的配件。原厂这两个调节器的钱就够我买这个大众的一整套了。今天客户更换这么多东西我就推荐他该用大众用大众，该用原厂用原厂。如果我不跟你说这些门门道道的话，那么今天这一单的话，我能赚多少钱呢？但是呢，我的良心过不去呢。